一命二运三风水，风水好坏和你大有关系。欢迎大家来到今天的小江之命理讲堂。今天小江之主要给大家讲讲2022年三大凶方如何布置招财旺运。一年风水一年运，风水方位吉凶都是随着流年变化的。影响方位吉凶的因素主要是三方面，一是九宫飞星，二是三煞方，三是太岁方、岁破方，也就是与太岁对冲方。其中三煞方、太岁方以及岁破方如果布局不当，在一整年中都会非常不顺，不是破财就是伤痛不断。那2022年太岁方、三煞方、岁破方分别在哪里，又该如何布局呢？接下来小将之给将友们具体分析一下。一、太岁方。2022年是壬寅虎年，经过查询可以得知，这一年的太岁方位在东北方位。在这一年当中，属虎人值太岁，属猴人冲太岁，属蛇人行太岁，而属猪人破太岁。这几个属相在2022年的运势呈现都非常的不稳定，在平时生活和工作当中也会遭遇一些不太好的事情。而且2022年太岁所在的东北方位正好有八白左辅星落入，此星是流年大财星，如果布置不当的话，容易造成破财以及漏财的情况。虎年太岁方位布局方法。一、不宜开工动土。因为太岁是岁星，古人将太岁视为一年的岁神，所以这个方位是绝对的尊位。而且此星五行属土，因此风水上也说这个方位不能随意动土，更不能进行挖掘和打桩。如果有太大动静的话，就会犯太岁，从而招来很多的灾祸。在2022年如果有装修建房子等活动，都应该避开这个方位进行。二、不能摆放有声响的东西。太岁方一静不宜动，所以在家居布置的时候，东北方位上不宜放置具有声响的东西，比如电脑、电视或者音响等等。这些物品如果摆放在东北方位的话，将会给整个家里的风水和气场造成很大的影响，甚至还会给家里人招惹是非和麻烦。三、保持干净。自古以来风水当中讲究的就是干净整洁，在2022年作为太岁方位，东北方向一定要保持干净，平时不能放置有杂物，也不能摆放比较脏污的东西，比如拖把、扫把或者垃圾桶等等。这些物品如果摆放在太岁方位的话，会给家里的运势造成一定的破坏，在这样的环境下居住生活，也会让人的健康运势受损，容易出现疾病和灾祸。四、保持光照。在家居风水当中，阳气是非常重要的，而想要有阳气，就一定要有充足的光照。所以在太岁方位上不宜呈现的太过于阴暗，平时要经常开窗让光线进来，如果光照不足的话，也可以在此挂一个长明灯，这样在一定程度上能够起到补光的作用，也有利于家宅的风水。五、保持干燥。在家居环境当中最忌讳的就是潮湿，如果房间一直处于比较潮湿的状态，不利于健康，也会招惹很多的是非和厄运。尤其是在太岁方位上，更要保持干燥，不能有水分。所以对于那些喜欢养鱼或者种植水仙的家庭，不要将这种含有水的植物和动物放在东北方位上，否则会影响到家宅的风水，也会给家人带来很多的麻烦。六、忌横梁压顶。进入2022年太岁坐在东北方，在这个方位上也不宜有横梁压顶。横梁压顶是风水大忌，会给太岁造成冲撞，也会给家人招来很多不好的事情。如果在东北方位上出现了横梁压顶的布局，可以使用窗帘或者是吊顶进行遮挡，这在一定程度上能够化解不良布局所造成的负面影响。二、三煞放。三煞位与流年地支相对应，不同的年份当中方位也会有比较大的变化。进入2022年虎年期间，因为年支为壬寅，所以三煞位的方位在正北方。虎年家居三煞方的布局方位。一、摆放风水葫芦。
如果犯了三煞，可以利用一些寓意比较好的风水吉祥物进行化解。在生活当中，葫芦是比较常见的风水吉祥物，能够吸收负能量，改善家里的风水和气场，同时还有镇宅、化煞、辟邪的风水效果。如果2022年在正北方位上摆放葫芦的话，可以稳固家中的气场，也可以赶走一些邪恶之气，避免家居风水受到煞气的干扰。这在一定程度上能够化解三煞所造成的一些负面影响。二、种植绿植。除了在正北方位上摆放风水葫芦之外，平时也可以在家中多种植一些绿色植物，比如发财树、铜钱草、富贵竹等等。这些绿色植物不仅具有强大的观赏价值，而且风水寓意也特别好，能够改善家里的风水，也会增添活力和生命力。在这些绿植的作用下，家宅运势会得到提升，而且不良的气场也会消失不见。在这样的环境当中，人们的运势也会逐渐稳定下来。三、保持干净整洁。三煞位通常是需要保持干净和整洁的，不能摆放废弃之物，比如垃圾桶、扫把或者是不用的东西。如果此位置比较凌乱，或者是摆放的有脏污的东西的话，就会造成比较严重的后果，也会导致家中的磁场变得紊乱。所以平时三煞位要保持干净和整洁，不宜放置杂物，在这方面一定要格外注意。四、沙发卧床不宜放置在三煞位。进入2022年，三煞位在正北方位，所以家居当中的卧床、沙发以及书桌此类经常使用的物品，最好避开三煞位摆放。因为如果经常在这个位置的话，会导致运势受到影响，在不良磁场的干扰之下，会让人的情绪起伏比较大，也会引起一系列的家庭矛盾，使得家宅运势不宁。而且在这个方位上，人们的人际关系也会变得非常的紧张，在外容易与人产生矛盾，甚至还会出现被人伤害的情况。五、保持安静。三煞位也要保持安静，平时不能有太多的响声，尤其不能放置会发出声音的物品，比如电视机、电脑或者风扇等等。这些电器在运作的过程当中会产生辐射，同时也会有声响，这种情况会导致家宅运势变得非常不稳定，也会干扰到整个家居的风水和气场，长此以往会给人的运势造成破坏。所以三煞位平时一定要保持安静，不要将具有声音的东西放在这个位置。三、岁破方。进入2022年虎年，太岁方位是东北方，而与之对应的岁破方是西南方。在家居风水中，岁破方位也是非常重要的，如果布置不当的话，可能会给家宅带来很多负面影响，也会破坏个人的运势，导致生活当中诸事不顺，会遭遇很多不如意的事情。虎年岁破方布局方法。一、保持干净。岁破方位是需要保持干净整洁的，如果摆放的有杂物或者垃圾的话，将会影响到整个家宅的风水和气场，也会给家人带来很多麻烦。在这样的生活氛围当中，家人之间也很容易产生矛盾，甚至还会出现亲情破裂的局面。所以在西南方位上一定要经常打扫，保持干净，千万不能摆放那些无用的杂物，以免给家中的风水造成破坏和影响。二、不宜有声响。岁破方位也不宜有太大的声响，如果将电视机、音响或者空调、风扇摆放在岁破方位上的话，会扰乱整个家宅的磁场，对家居风水是非常不利的。所以如果西南方位上放置的有这些东西，一定要尽快挪开，以免给家人带来灾难。三、忌阴暗。岁破方位上也要有充足的光照，如果光照不足，就会显得非常的阴暗，而在阴暗的环境当中，会影响到家居风水，也会让人的心情变得非常的压抑。所以如果岁破方位旁边有窗户的话，要经常打开通风透气。但是如果没有窗户，光照不足，也可以在此处放置一盏长明灯，这样也可以起到补光的作用。四、摆放风水葫芦。在岁破方位上摆放风水葫芦是非常好的，风水葫芦是一种改善家居风水、增进人缘感情的吉祥物，
而且风水葫芦也能够化解煞气，吸收负能量。如果将风水葫芦放置在岁破方位上的话，可以保佑家人平安如意，避开不必要的灾祸，同时也能够让家人之间的感情更加的和睦，一家人其乐融融，和谐相处。五、摆放绿植，在岁破方位上种植一些寓意比较好的绿色植物也是非常不错的，比如常见的有富贵竹、发财树以及红掌等等。这些绿植的存在能够增旺家宅的运势，也会改善家里的风水和气场，给人带来好运。而且这些绿植也有招财旺宅的作用，摆放在岁破方位上能够起到很好的催财效果，帮助家人拥有更好的财运。如果想要2022年好运不断，上面这些布局方法一定要提前调整，相信这样做你一定能够风生水起，好运来。好啦，今天的分享到这里就结束啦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，记得给小酱汁点点关注和小铃铛，小酱汁会继续给大家分享更多有趣的命理内容，我们下期再见。